今年度蜜香红茶评鉴比赛，除了台东茶改厂、县府农业处、及乡公所、农会等单位，台湾茶叶改良厂的总厂长也亲自到场关切。由于主办单位瑞香农会将首度重新更改设计比赛茶的包装，另外也特别加入了风味轮分级分类，以此准确分辨出金牌蜜香红茶的独特滋味。除了台东茶叶改良厂、县政府以及瑞穗乡公所、农会等单位，今年度花莲蜜香红茶评鉴比赛，台湾茶叶改良总厂总厂长苏中正也亲自到场关切，尤其肯定今年落实风味轮茶的分级分类，更是大力推广。这些呈现呢，也就是说，这些评审委员在做这些评分标准的时候，就已经帮我们各位消费者打分数。就帮大家打分数了，所以你可以在这一泡茶里面喝到什么样的香气滋味，它的分数是几分，总和分数是几分，大家都可以从这张小卡里面得到。蜜香红茶独特的蜜香融合花果香气，茶汤红韵温润，在茶产业市场上独占鳌头，尤其相较于其他茶品产业的熟成动辄三四十年，蜜香红茶却能在短短几十年内快速转身蓬勃发展，堪称茶产业界的奇葩。而现在借着茶的分级分类，准确呈现蜜香红茶独特的滋味，同时借此朝精致茶品或手摇大众市场来推动。未来的时候，特别是我们的大叶乌龙这个品种一定要持续下去，各位可以看到我们金牌奖去闻它的一个香气，第一个蜜香味一定很重，第二个它是清的，不是浊的，不是混的，干净度够。但是我一直在强调，我们的蜜香红茶跟其他的蜜香红茶区的蜜香红茶或者红茶不一样的地方，各位可能要保留，因为我们是草精红茶。今年由县政府农业处、瑞穗乡农会与乡公所共同合作办理，推广花莲在地的特色茶产业。今年强化茶的分级分类，另外农会也将重新设计包装这一次的参赛茶。在行销推广上，县政府农业处也早已准备就绪，提升农产经济收益。会带大家到南港去做茶博会的展览，各位很有经验到南港去，都一定很有心得，就是说所有的这个消费者啊，到了花莲馆之后，就停下来，就是要喝我们花莲的茶。原本被誉为是夕阳产业的茶叶农产，在瑞穗乡农会全力支持辅导蜜香红茶产业，茶农们用心栽培管理，品质严格把关下，不仅使得蜜香红茶快速蹿升发展，也因应市场需求量不断提升，使得茶园栽种面积不减反增。农会总干事黄秀煌表示，接下来除了例行性的制茶比赛，也计划将在11月份办理全国第一届有机蜜香红茶评鉴比赛，将花莲有机友善栽培生产的蜜香红茶产业更上一层楼。记者史玉兰瑞穗采访报道。